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家庭实验。那最近我女儿她疯狂的痴迷于 ASMR eating，也就是说看吃播。我就告诉她那些都是假的，她们吃不了那么多东西。我女儿不相信呢，所以我就在想，要不我自己来做一个实验，我证明给她看，你可以通过视频剪辑把一切做得像真的，但其实并不尽然。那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请继续往下面看吧。好喽，那我现在要开始吃喽。今天有准备一些汉堡、披萨，还有一些 chips 之类的。那我们先从 cereal 开始。在视频最后，我会把未剪辑的部分给放出来。如果您有兴趣，也可以直接把鼠标拖到最后。但是千万记得，不要一边吃零食一边看，否则我怕你真的会吐。一点点辣。有点辣哦。So crispy.
你们刚才看到的那个视频，其实是通过剪辑之后才完成的，而真实的情况却是……我要假装出非常 enjoy、非常享受吃这些东西的样子。那同时呢，我先生他会拿着碗，不定时的把这个碗凑过来，让我把嘴巴里面东西给吐掉。请留心看我先生手上的碗已经满了。过程有点恶心，但它却是真相。我希望没有让大家觉得反胃。吐得太快太猛，偶尔也会笑场。借助这个实验，我想让我女儿或者对此有兴趣的人可以意识到，眼睛所看见的未必就是真相。当然了，我们要承认世界上它的确有一些大胃王，他们可以吃很多的东西。那他们真的是用他们的生命、他们的健康为代价去吸取流量。但是有很多假冒的那些美食博主，我就不知道应该怎么样子去形容他们了。这样子做非常非常的浪费食物。那另外一点呢，就是世界上不存在吃什么东西都不胖的人。如果他真的有的话，那并不是一件好事情。因为从我们的生命周期来说，我们总是希望所有的事情它都处于一个平衡点。你的吸收好，你能够吸收营养，你能够长肉，从某一种程度上来说，它不是一件坏事情啊。吃得太饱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